今天是我们开电车沈阳出发新疆自驾游的第21天，我们要去到独库公路。这0公里这块打卡的人太多了，外面33度啊，我是不打卡了，咱上山上去，山上有雪堆，咱俩扎雪堆里。太热了。走了好几个地方，现在觉得这个位置是最好看的，什么样的风景都能看见。现在是每隔一段就有一个停车区，大家可以下来休息休息，看看风景。独库公路全长是560多公里，咱俩现在跑了60多公里。你们看看这个道，特别的平，连个坑都没有。这一道上的车是不少，但是呢，一点都不堵车，非常的有秩序。这块可吓人了，叫老虎口。独库公路的山特别高，无人机最高能飞500米，无人机都飞不到头。现在外面已经21度了，和我刚上山的时候差10多度，外面没有信号。前面已经看见雪山了，这个是侧面，各种各样的山。哎呀，这山好看哈！我现在找不着停车区，咱俩停下来得看一看，太美了。好冷啊！现在一下车都有点冷了。这个雪山要是不是特别高的话，雪都有点化没了。看看下面，上面是雪山的雪融化了，然后流下来就变成水。一直淌到底下的那个河谷里，变成了一条小河。怕热的来独库公路啊，现在直嘚瑟呀，这腿也嘚瑟呀，10来度，现在和雪山看肩并肩了。现在到独库的这个停车点了，这个应该是最高点了。这边有游客服务中心，买点吃的。早上吃饭顺脑袋淌汗啊，今天给我冻拉了尿了，快！太冷了这个。咱俩吃的炒河粉，再来个鸡腿，这个是50块钱，还行。这就是最高点了，看看这个雪。我现在不打算扎这个雪堆里了，太冷了这个。封隧道应该封的就是这里，每次看新闻就是有2个叔叔拉着大门搁这块封上了。这就是1年只开3个月的大门。山的这边依然是很冷啊，风也大，看着雪都没化。一会儿我们要沿着这条小路下山，看着小盘山路，是翻过一个山又一座山。换裤了，不行了，换冬装，太冷了，冷大发劲儿了。感受一下什么是十里不同天，独库公路能感受1年4季。这块我觉得是我来过这些景点里边最值得一去的地方，路好走，人还不是特别的多，随手一拍都是那么美。这块就是乔尔玛，咱俩现在在独库公路已经行驶了100多公里。乔尔玛和之前比不一样的地方是有很多牧民，然后漫山遍野的牛羊。这是一条比较湍急的河。现在天稍微有点阴，太阳出来了，特别绿，我都不想走了。当别人都是在这么美丽的风景下拍照打卡的时候，看我大哥拿鞋去河边刷鞋了，因为他的脚踩到了牛粪。让我们荡起双桨，小船儿。内心非常的嫌弃，但是没有鞋穿了。现在已经是晚上9点半了，独库公路咱俩才走了1/3。这块什么都有啊，森林、草地、湖泊、小草、小花、小绿、小朵的，什么都有。成群的牛羊，还有少数民族的帅哥，啥都有。就走不动道了啊！今天晚上就住这儿了，看这个小平台，
哎，这小景啊，除了冷点没啥毛病。除了冷点没啥毛病，外边现在10来度啊，朋友们，明天继续出发，今天就录到这儿吧。我像风一样。